那个，我们沙龙继续，下面我请放羊，放羊今天给我们继续是唱一段京剧《穆桂英选段》。放羊，好的，来了。欢迎欢迎，今天唱的是特别经典的一段哈，猛听得筋骨响，对，我试试，好这戏，个有点高，我试试。每没问次题，来都相能信你。长知识。景老师刚才讲，哎，我这个为什么自动播？景老师刚才讲的很好，我们都学了很多东西，每次来都有收获对，没听够都是。哈。是，好，行，那我来试你试吧。开始你的表演。节奏没跟上第一句，第一句没跟上节奏。好，谢谢。挺好，挺好的啊。好，那我们下一个还是京剧，有请玉红。玉红给我们来唱一段《太真外传》的选段，《殿前的素女们》。玉红，你准备好了吗？好了，不过在唱之前啊，我觉得我一定要交代几句，就是 刚才景先生正好讲到这个板式结构，我觉得我学习以来就是最大的困难就是这个跟不上弦儿，跟不上弦儿呢，吕老师啊和石老师都教过我说你就拍手，然后这什么时候落在板上，什么时候落在眼上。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啊，就人家说是心随意动。我呢是手随心动，我想到哪我手就拍到哪，然后我想到另外一节，然后手就停在那儿了，所以永远这个节奏呢就是跟不上。所以呢，我就想了一个招，然后我就问那个高老师，我说你教我拉胡琴吧，不行我自己拉。然后呢，我就唱到哪我拉到哪，我拉到哪我唱到哪，就。哇，可以啊，厉害呀、啊，会但做是呢，高老师不收徒，所以呢，我就只好自己想办法了。利用这个高科技，我就照石老师说的，我就听，好歹我简谱是认得的，所以我就听了简谱，然后呢，我把这个时间标注上。所以，那么我现在就开始以我这个高科技的法子来演唱我的。什么高理科哎，的你高用材钢琴生？的节拍器不行吗？它那是固定的，因为你要打拍子，不可能一会儿快一会儿慢。但是戏曲它本身唱它有一个感情因素，它有时候会正常的，有时候那感情上了，它会稍微后撤一下，它不是那么平稳的一个节奏。好的。是。好。所以，如果跟不上弦儿的地方，请大家多担待啊。看到声音再大一点，玉红。不对，放错了吧？放的没有放的是伴奏啊。
唱了吧，实在是跟不上了。没事没事，没唱，挺好。因为这段确实挺难的，我学的时候我就觉得这是学里边最难的一段。我觉得你可能工作比较忙，也没那么多时间去听。其实我要说一句啊，自己找自己的方法。哎，景先生，您说这个唱啊，到上胡琴那是一个过程。他因为他不熟悉胡琴的过门，他胡琴的过门是有规律的，啊，他一般的呢他不进步的，对对对，好的好的，刚才正好是那个玉红提到了那个高先生啊，高先生是我们的御用琴师，我想那个大家今天以前可能都听过那个高老师拉胡琴，肯定没听过高老师唱京剧。今天我想高老师能不能给我们露一手啊，高老师露个面儿。高老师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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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您，今天给我们唱哪出啊？我唱一段，我这个凑合唱吧，嗓子那个没有他们那个调门那么高啊，按照这个先生说的不够六个调的。别紧张，高老师。能唱出啥样唱啥样。我唱一段这个谭派的秦琼卖马里边的那个秦琼的一段西皮快三眼的唱腔。傅立，你的声音没打开。啊，您出声就成了，我不用出声。嗯。您开始您的表演。我没有犯错，我就干唱了啊，听唱也行。天哪，直冬带过了黄骠马。
秦叔宝两肋日马，提起了司马。嗯，将曾遇杂，早不幸困之在天堂下，欠下了边番钱。无奈何之得来卖他，拜一拜寿儿啊，你就前去了吧。但不知此马若在谁家。高老师这是真人不露相啊，唱的还这么好，太棒了，太棒了，真棒，全能，太棒了。他主要有头腔的共鸣，我觉得刚才景老师说的很重要，要唱成那个头腔要有共鸣，不管唱什么东西。太棒了，谢谢谢谢高老师，谢谢谢谢。好，那下面我再请出京剧魁北克的一位是岳红，岳红给我们来唱一段《霸王别姬》的《看黛房》。岳红，请。哦，这么有时间吗？有，没问题。来吧，我找一下伴奏哈、啊，我还没准备好。啊，认得，交关人不认得。刚刚唱老三个人不认得，就是帮我伴奏的呀。就让他弄下来，不是看到阿拉了嘞，唱嘛，我来唱。哎。看黛房。
谢谢大家。哎，谢谢谢谢，我听过岳红唱过几次这一段啊，我感觉是唱的越来越有味儿了。谢谢岳红，谢谢啊，谢谢。那么我们下面还想再请出一位京剧魁北克的 Mandy， 他今天要给我们来唱一段老旦，哎呦，非常期待啊。Mandy， 你准备好了吗？哦，好了，来了。好，那个给我唱一段《吊金龟》的选段是吧？对，《吊金龟》的那个老天爷。好。好。那我先放音乐试一试啊，看看。好。挺好，可以。听得到吧？可以，刚才没问题，可以。好。这个唱的不好，大家多多原谅啊。我也是刚刚学的。没问题。老奥天爷。
哇，厉害厉害！谢谢谢谢。好难唱啊，这么大一长段能唱下来，太棒了！啊，学的时间也并不长时间是吧？太棒了，太棒了！是才名师出高徒啊！嗯，真是太厉害了，请大家多多指教，多多指教，非常棒，非常棒。嗯，哎，提到老旦，我知道咱们这边有一个著名的票友宝峰先生，也非常那个善于唱老旦啊。今天那个准备个什么节目啊，宝峰？宝峰在吗？哎，在了，在了，在了。来，今天再唱一段，太热闹了，太热闹了哈！啊，哎呀，老旦是硬赶鸭子上架啊！哎呀，那你随便吧，随便唱个什么都成。哎呀，哎呀，唱个啥呢？你这还不手到擒来的？要不唱个《定军山》里边的一段吧？西皮尔六。有一个谭派，您这也是谭派吗？我这啊。咱们说个出处吧，啊，就是说这一段二六呢，谁严菊鹏严先生唱过，谭富英谭先生唱过，包括那个谁欧阳中石先生也都唱过，但是因为伴奏不一样的，所以我呢现在有点串，不知道是哪，也不知道唱的是哪一段了，知道吗？但是呢，基本上这一段呢表现的都还是比较，它的节奏非常明快，知道吗？所以呢唱起来呢比较合辙押韵，这个不管是哪一派吧，大家伙就是这老先生们啊唱的都非常好，知道吧？我呢就学这么一段，然后呢唱的好不好呢，大家多多包涵啊。太谦虚了，来吧来吧。在黄罗宝帐领将啊领，气坏老将黄汉的身谋，西天大战长沙军，偶遇卓廷侯，而将啊军谋中了他人的托，刀尖俺的伯父穿杨，金蛇他哭呀应，弃暗投明。来归顺是王的绝路，当报王的恩，小当竭力忠心尽，再与事业把花园。嗯，不用王素东恩东他不跟，只要黄忠平他单刀去定军，是否的身世之内不得生全，将老头寡英们来来来带过夜的马能西，是之内去东川。好你看一开口就不一样，确实是。那个下周我们那个有老有封箱活动，正好是一个老生专场。宝峰，你这是主力军啊，你一定要得来啊。我给大家准备的是因为那个主要这次呢就是说老生专场呢就是说要展现各个老生流派，所以呢我呢勉为其难代表西派唱一段啊，其他的呢都已经被大家都占了。如果大家喜欢，我再给大家伙来一段那个谁，大家前一段时间不欧阳中石先生不去世了吧哈，驾鹤西去了，大家伙呢在网上总传他那一段，就是说孔明求寿那一段哈，他虽然就那么几句话吧，但是这一段呢就是特别能代表他的那个想法，我那是当天学的，然后当天就会了，但是现在呢好长时间没唱了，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唱，知道吧？我给大家我学的两句啊，嗯，试试。只可怜不敢，我不行。
山南头，河北头，声声白丁，张伯关执笔立手下留情，就学这几句吧。啊，哦，行，很有味儿，谢谢谢谢谢谢。今天我看今天贾团也在啊，贾团你没有？贾团没有接龙，贾团来给我们来一段吗？哎，对呀，来一段来一段。我接龙比较晚，最后晚上的时候我才接龙。接没事没事，您就直接来吧。那我那个今天试验，这样效果能好一点。我就是在全民 K 歌上录的像，然后哦，还要录像。这样一下哈，全民 K 歌还能录像啊？啊。这是哪一段？就是《望江亭》。哦哦，张派的，啊、就是《望江亭》啊、张派的。重放。嗯，空手姑娘。
嗯，效果不太好，断断续续的声音。嗯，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呢？嗯，可能晚速不行，晚。可能是，可能是。嗯，谢谢贾团。谢谢。嗯，谢谢你。唱的不错。嗯，嗓音和唱的很好。对他嗓子很好，嗯，贾团声音很好的。谢谢贾团。而且嗓子这边的共鸣到头上来了。嗯。刚刚呢，高老师啊。嗯，谢谢啊。刚才高老师啊说那个他好长时间没给大家拉一段曲子了，今天兴致很高，想给大家再表演一个。欢迎高老师。高老师。咦，刚刚还。鼓掌的声音太小。鼓掌的人多了他就出来了。怎么样高老师，今天高老师来好了吗？来，欢迎欢迎高老师。嗯，还不够啊，还不够热烈、啊、已经准备好了，高老师带领神培养肃静，然后再开始拉点京剧，这个嬉皮小开门吧。好的。好是那个是哪段唱的过门啊？这是曲牌吧，很多都可以用到。对，曲牌，曲牌名，对，曲牌小过门。曲牌名，嗯，对。那得像行云流水一般，行云流水一般。谢谢高老师，谢谢高老师，谢谢高老师。嗯，那吕老师，我看今天您大咒就您来吧，好长时间您。没唱了一段了，好长时间没唱一段，我还唱的少啊。行，今天时间差不多了，来段短的吧，好吧，来段短的。我看了今天咱们京剧梅派、荀派、张派都唱了，我给学唱一段程派的啊，程派的《锁麟囊·春秋亭》啊，《锁麟囊》一段啊，《春秋亭》啊，短短的一段，来，献丑献丑啊，欢迎欢迎。Yeah.
唱。那声音往后靠的，谢谢谢谢，有味道。好，谢谢大家的参与，今天的沙龙活动非常的圆满。那么最后我再跟大家汇报一下，我们经济魁北克12月26号的封箱汇报演出，欢迎大家都来积极参与，来那个听听我们的汇报演出。谢谢大家。欢迎大家踊跃参加、啊、对，提前祝大家圣诞新年快乐，马上就圣诞节了，谢谢谢谢、嗯、好，再见再见，圣诞快乐，周末愉快，预祝圣诞快乐，谢谢大家，谢谢秦老师、啊、秦老师没下呢、啊、我把他关了、管先生和